嗨，砍完好久都没有用这种方式和大家一起见面了。今天砍完准备和大家聊聊这个拍比当的事情。其实凯文今天并没有准备要给大家科普什么是 Pabidon， 只是因为上期凯文的影片呢在深圳15号跑道也是着陆，有些同学就会发现呢在临近着陆的时候，这个飞机判到了 Pabidon 有4个红灯，那问题就来了，那到底是凯文的技术不行呢，还是说技术不行了所以今天要聊的这个话题呢，就是说到底是机场设备有问题呢，还是我的录像的设备的角度不对呢？好，首先我们来说这个 Pabidon。 Pabidon 它的全称就是 Position Approach Path Indicator， 主要呢是帮助飞行员在目视着陆阶段建立一个三度下滑的引导。简单的说，就是你在开车的时候，你车两边不是有线吗，你就能发现自己在左边还自己在右边，哎，还自己在中间。拍比灯的作用大概也就是这个意思。拍比灯它是一个非常神奇的东西，拍比灯由四个灯组成，每个灯呢都有可能显示两种颜色，一个是白色，一个是红色。当四个灯都显示白色的时候，就说明你飞机高了，当如果四个灯显示红色的时候，那说明你的飞机低了，当你是两个红灯两个白灯，那就说明你的飞机刚刚好在它引导你的三度下滑梯度上面。拍比灯先放一边，现在来说说另外一个概念 ILS。 ILS 全称是 Instrument Landing System， 它是现在我们大部分民用客机所用的仪表着陆进近系统。那它的功能呢也差不多，就是在仪表着陆阶段帮助飞机安全的飞到跑道上。那它所提供的引导呢一般也是三度的下降梯度，那三度的下降梯度也就是说你每前进1海里高度就要变化300英尺。仪表着陆系统你不好理解吧，拍比灯还有两红两白呢，那你这个怎么引导呢？我们看这个图，这个图画的不好看，但是大概能够理解就可以了。这个 ILS 啊，就安装在跑道入口的某个位置，然后呢它就像跑道入口的延长线，哎，往外发射信号。当飞机天上接收到这个信号之后，就沿着这个信号一直往下飞，飞到跑道上，也就是这么简单，跟开车一样。那问题就来了，当你飞机在仪表着陆阶段追踪着 IS 的信号往下飞，下降到目视着陆阶段的时候，这个时候看到拍比灯刚好是两红两白吗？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讨论的问题。说了这么久，它终于都出现了这个问题。那这个问题的关键就在于他们两个装的位置是不是一样，他们提供的信号是不是一样。首先呢，他们提供的下降梯度都差不多，都是大概三度的下降梯度，所以呢解决问题的区别就在于他们安装的位置是否一样。 ILS 一般是安装在距离跑道1000尺的位置，其实也不是那么精确，就大概1000尺，但是 Pabidon 安装的范围就广一点了，它一般安装在1000英尺到1500英尺之间。所以大家就看嘛，你看一个装的近一点，一个装的远一点，那我在近的时候看远了，是不是觉得自己低了呀？我知道你们很难理解了，我给你画了一个图，你看是不是？你这个是 IS 的信号，你在这里，这个是 Pappy 的参考，你在这个位置，那你在 IS 信号当中，你是不是就低于 Pappy 的参考了呀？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凯文的技术这么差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当你接近跑道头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你的灯慢慢的变成了三个红色，甚至四个红色都有可能，但是你是在一个安全的位置。当然这个不是在告诉大家要飞低，我只是告诉大家这个现象为什么会发生，这个现象发生的原因是什么。那这样又来了一个问题，你既然会有这样的误差，为什么不安装在一起啊？那样多好啊。那一开始我也说了，这个 Pappy 灯啊主要是用在目视着陆阶段，那既然是用在目视着陆阶段，那是不是要跟跑道的标识有相对应啊？所以 Pappy 灯呢一般都会安装在跑道的瞄准点，也就是 aiming point。 所以呢 aiming point 的位置不一样，你安装的距离也就会不一样。目前呢这个修建跑道的标准有两种，一个是 FA 的标准，一个是 IQ 的标准。大家可以看看这个图，你就会发现这个 FA 的 aiming point 在这里， IQ 的 aiming point 在这里，所以它们距离跑道头的位置是不一样的。
而且工人在修建跑道的时候，他也不可能这么精确，每个跑道都一模一样嘛，他多多少少会有一点点的误差。唉，说了这么多，凯文就是想解释，不是我的技术差，不是我的技术差，不是我的技术差。凯文今天说的都是干货呀，硬通货。不管你是飞行爱好者，还是说你是学员，甚至说你是职业飞行员，如果你对这一点不太了解的话，那我今天说的内容对你的参考意义有非常大。如果你觉得今天凯文说的内容有帮助的话，请一定在点赞并留下你的评论告诉我。如果你还想要知道别的更多的信息，或者希望凯文分享更多的干货，那你也告诉我吧，添加我的 IG 和我交朋友，或者简单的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留言也都可以的。拜拜。